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的是来自于 Loudon 的 Bushmill F50X。那么首先呢 ，F 呢是指它的桶型 ，Bushmill 呢它是爱尔兰的一个拥有400年多历史的威士忌酒厂，也是爱尔兰历史最悠久的 Bushmill 酒厂。Whisky， 它是由大麦等等的谷物经过橡木桶的酿制以后变成43度的烈性酒，英国人称之为生命之水。那么我们这一支呢，就是乔治·罗登和他的儿子们一起制作的这个全球限量8支的 Bushmill 限量版。那么我们这个呢是其中的第8支，浓浓的 Whisky 的传统文化和罗登吉他的结合，使得这支琴的全球的订单呢，当时有200多个，但是实际上制作只有8支。那么我们这个呢，是中国唯一的这个 Loudon Whisky Bushmill。那么我们来介绍一下这款琴的配置。首先，这个面板呢，相对比较深的呢，这个是再生沉水红杉 Red Spruce， 背侧板 Back and Side Turnwood 采用的是沼泽古橡木。我们知道一般酒桶在进行孤桶的时候呢，一般都是采用的 Bogwood 沼泽橡木，那么以及这个后面呢也有在进行孤桶的木材和锤子以及凿子的这种 X 的图形，在 Loudon 的历史上还是显得非常的有纪念意义。而且这款琴呢，也是酒文化 Whisky 和吉他的第一次碰撞和结合。那么它的上弦枕的 Nut 和下弦枕的 Settle 呢，都是采用的骨质 Boom， 有效弦长 Scale 为648 25.5 英寸，它的上弦枕的宽度呢为 1.75 英寸 44.5 毫米。它的指板 Fingerboard 采用的是乌木 Ebony，同时在12品处呢有镶嵌 Bushmill， 以彰显我们这支琴的主题。那么琴头呢，它的贴面同样是沼泽古橡木，同时有 Loudon 的这个橡木的镶嵌。那么它的琴颈，它的 Neck 采用的是一体式的桃花心木 Mahogany， 并且做了5拼的设计。那么5拼的设计呢，能让一个琴颈非常的稳定。卷弦器呢，采用的是开放式的复古的卷弦器，整个琴呢是采用的 Satin 哑光的工艺，透明的 Loudon 的护板，殷红的母贝加实木的镶嵌。同时在我们这个琴的侧面呢，也有这个护手。这款琴呢，它全琴采用的都是 Satin 哑光的工艺，在触感上和肌理上呢都非常的真实，就宛如一杯400年之久的 Bushmill Whisky， 焕发出浓浓的深情和韵味。好了，让我们来听一下这支 Loudon 的 Bushmill F50 的声音吧。Thank you.
you.